最新民调 34.9% 民众喊绿营继续执政。网友炸锅标六字，2024大选备受各界关注。根据一份最新民调显示，有 34.9% 的民众认为民进党应该继续执政。相关新闻曝光后，引发了网友们的热议，有人更直呼，这 34.9% 的人是没吃到苦吗？美丽岛电子报21日公布了最新2024民调，若是明年大选是三角都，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赖清德、国民党参选人侯友宜、民众党参选人柯文哲的支持度分别为 39.8%、 21.7%、 20.2%。 若战局是四角都，赖清德、侯友宜、柯文哲与鸿海创办人郭台铭的支持度则为 38.2%、 18.8%、 16.3%、 7.3%。 此外，此份民调也指出，有 34.9% 的民众认为民进党应该继续执政，18.2%国民党，10.6%民众党，5.5%无党籍。此份民调在入口网站引发网友热议，他们表示，不论是话或手机，我从来没有接过民调，那 34.9% 的人是没吃到苦吗？民进党烂成这样还一堆人挺，是怎样？只有政党轮替才能遏制政府弊端，政党不轮替就只会继续腐败下去，现在民调根本不准。感谢您收看 MonTV 新闻频道，记得点赞、分享和关注，每天更新最新消息。在评论部分，让我知道你的想法。